乡亲，即马来到咱园林的山区，讲一个予农民真困扰的代志，就是乌狗遐走入去芳箱甲芳箱内面偷食芳蜜咯，过来咬死一个女王芳，予芳农是损失惨重。十几箱的芳箱看起来收成袂歹，但是予邮箱刘丽仪走入去的芳箱就有六个。刘丽仪唔拿偷食蜜，搁咬死芳，就连芳箱就予刘丽仪咬歹，芳农损失是真惨重。最可怕就是这边全部都是蚂蚁。如果是以我这边我自己个人群体的话，蜜蜂的损失量，然后蜂片的汰换，因为它蜜琉璃咬完后那一片就不能用了，太破破烂烂的，破破烂烂蜜蜂就不会放蜜进去了，那个而且会长那个蜡虫，那种就不能用，所以其实六箱这样算下来，应该有10万块跑不掉，多的，因为那六箱还蛮漂亮的，所以那六箱是打开是蜜蜂是整个散出来的那一种，那很漂亮，可以当一线作战能源。饲芳人看天食饭，伫咧户外饲芳，除了爱注意天气变化，搁爱照飞机刷来刷去。其实采收期的时候，蚂蚁问题也很多啊。它会在这边散步，然后钻进去把幼虫的卵给咬出来、可是那个时候我们也不能用药啊，对吧、啊？用药你那个农药检测就会中了。工课本来就无轻松，今年搁加上刘丽仪的困扰，是予真侪芳农真头疼。大中华新闻综合报道。